大马人才济济，随身碟之父潘建成将为本地引入固体硬盘技术，你怎么看？大家好，欢迎收看财经最热闹，我是主播宝欣，来看今天的重点财经新闻。随身碟之父潘建成之前出师不利，如今重整旗鼓，再度回国发展，为本地引入固体硬盘 SSD 技术，打造我国甚至可能是东盟第一个企业级 SSD 品牌 Newbie。在他的促成之下，本地 ServerOn 私人有限公司跟台湾公司群联电子签署了了解备忘录，共同设计和研发 Newbie 品牌的 SSD 硬盘。Newbie 作为双方合作的第一个品牌，拥有企业级和数据中心级的高性能 SSD 硬盘以及流行的外形设计。群联电子总执行长潘建成表示， Newbie 的 SSD 硬盘采用优质的材料和先进的纠错技术制造，有助于防止数据丢失和系统崩溃，可以提高系统的稳定性，并且减少客户业务的停机时间。 Newbie 将在今年第二季推出市场。换个焦点，开斋节快要到了，国人开始提前置办年货，随处都可看到商场的人潮汹涌，不知道黄金饰品会不会再次出现购买潮。多美集团董事经理的吴义平就表示，如今的门店都有人潮聚集，尤其是友族居多，但还没有出现大手笔购买金饰的情况，而是来查询产品的款式和价格。他预计需要等到国人获得花红或提前发放薪水后，整体的金饰销售表现和需求才会明显的增长，因此大概要到下个星期一才会开始。另外，由于最近的全球避险情绪在升温，黄金价格走势就一路上扬。吴义平认为，未来金价继续走高的可能性比较大，有望保持在每盎司$2000以上。把焦点转向国外，日本媒体报道，日本计划批准大阪成为日本第一个赌场的目的地，来抓住旅游业的复苏机会，进一步推动日本成为亚洲博彩圣地的雄心壮志。根据报道，日本政府预料会批准大阪当局提交的综合度假村方案，计划在2029年底开业，不过开赌场还是需要另外的批准。根据大阪的计划，这个度假村会建在孟州人工岛上，开始成本为 1.08 兆日元，也就是相当于360亿令吉，估计每年能吸引2000万的游客。这让东京博彩的相关类股趁势上涨，其中跟美国的美高梅国际酒店集团合作展开大阪计划的欧力士股价一度上涨 2.1%。多多博彩的业务有没有风险，就要看团结政府能不能在来临的六州州选举保持多数的州议席。根据达证券的粗略估算，如果多多博彩失去了雪州的全部营运，那么可能会造成 55.6% 的损失，尽管行家认为这个可能性很小。相反的，如果团结政府拿下了吉打州政权，那么对公司是有利的，因为当地已经关闭的19间分行就有机会重开。多多博彩将在下个月公布第三季的业绩，行家预测盈利在5000万到5500万令吉之间，因此维持买入评级和一令吉70线的目标价。来看永旺信贷，该公司的第四季业绩全年净利超出了兴业投行研究的预期，主要是非利息收入增加，还有就是营运费用走低。公司的管理层预计，在强劲的车贷和个人贷款的支撑下，收入会有双位数的增长。行家认为，虽然第四季的呆账率稍微走高至 2.89%， 但相信未来会慢慢的下降，而呆账覆盖率也还在健康的水平。由于永旺信贷最近的股价疲软，行家认为有机可乘，因此上调目标价至15令吉20仙，维持买入评级。来看产业股，
绿盛世 ECOWER 持续展现强劲的销售，上一季完成了向海地集团出售位于伊斯干达公主城的92英亩的工业地。大众同行研究认为，这将对未来几个季度的表现带来惊喜。行家估计土地的交易价大约在2.8亿到3.2亿令吉，假设税前盈利是30%，公司可获得6300万到7300万令吉的收益。另一方面，绿盛世从2020年开始到现在，就已经派发了1.5亿令吉的现金股息，但行家认为公司可以考虑将这笔现金用在回购股票，来提振目前低迷的股价。行家上调目标价至88仙，维持超越大市评级。